最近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的孩子实在是太多了。我们医院儿科也是人满为患，流感、偏肺病毒啊、鼻病毒啊，不知道你家孩子中了哪个？流感大家都很熟悉，如果你家孩子高烧不退啊，咱用流感试剂盒测试一下，确诊后48小时内用上奥司他韦就可以。第二就是我重点讲一下人偏肺病毒，它主要是表现是浑身出汗、咳嗽，听着空空的，有点像犬肺、发热或者是高烧不退、流鼻涕、精神头不好、小脸蜡黄、烦躁不安，严重的情况建议就医。但是日常的话，我们可以让孩子多锻炼，也可以补充一些增加免疫力的中成药来调理一下体质。那我们就可以用点保尔宁颗粒，因为孩子感染这类病毒啊，往往都是脾肺气虚导致的。中医大夫看过之后，可以用点保尔宁，这是比较对症，如益气固表，进中行不行？第三个就是鼻病毒，其实就是普通感冒啊，孩子发热、鼻塞、流涕、咳嗽、咽痛，这种就可以用点儿童感冒颗粒。咱们有娃的家庭里面基本上都有。最后再提醒大家一下，如果你家孩子一直高烧不退，还是得尽快到医院去看看。